陈老师、金老师，各位同学，今天很高兴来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10几年前我在平林做的一些研究哦。我想今天来听金老师这样简介，我想台下一定很多人比我更熟悉平林哦。然后我看有人写专书写茶哦，还好我不是宣称我是茶专家，我是社会学家，所以可以稍微那个当不过等一下还是请大家多多指教哈。我先说一下哈，就是说我一向最胆怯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出去跟人家讨论我已经出版的书哈。这有好几个原因哈。最重大的一个原因就是说哈，很担心经过这样的讨论之后，会发现说自己有缺失不足或错误的地方。但是呢，已经无可挽回，因为已经写成白纸黑字了。所以如果外面有邀请演讲是要讲我出版的书，我通常会拒绝。我说你就读书就好了，那你如果不同意，你就写评论了，不需要找我本人到场。因为我觉得那是一个如履薄冰的一个情境啊。所以今天我在想说，我要请各位手下留情呢，还是要请各位期待各位不吝赐教。因为如果手下留情，就表示已经无可挽回了嘛，所以一定要请大家手下留情。可是另外我就很期待说，我很想听听，就是我知道当中有同学已经在平林做了一段的田野，所以我也很想了解，就是说我在2000年离开之后，到现在已经14年了，也蛮想知道就是10几年来平林的变化，所以蛮期待的。所以我最后的结论是说，应该请各位不吝赐教哈，就是手下留情。对，好，那我先介绍一下，就是这本书。我先问一下在座的同学，有没有人是社会学或人类学专业？没有哈。那有没有修过社会学或人类学相关的课程？也不多哈。OK。好，那刚刚杰老师跟我讲说，这是一个跨领域的一个计划，然后在座各位好像都是理工的背景哈。所以呢，我可能很简略的讲一下，就是社会学怎么想问题啊，然后怎么看待事情，然后接着我再开始介绍一下这本书它的脉络啊。简单的讲哈，社会学比较关注的一个东西，比较是一个宏观运作的力量。就是说，你如果相较于心理学会透过个人的特质来解释问题的话，社会学通常会比较透过宏观的角度来看待事情。对于现象的因果推论，通常是会透过制度的运作这个角度来理解，而比较不会从个人的特质去理解社会现象。OK， 这是第一点不一样的地方。然后第二点呢，就是社会学有一个蛮重要的精神，就是说他常会问的就是说，眼前这个现象是不是一个必然的自然的结果，还是说可能它是很多力量符咒所造出来的结果？我们除了眼前这个现象之外，其实是有其他的可能性在的地方。这个是比较社会学批判性的思考，就是不会把既存的当成就是合理的，当成就是自然的，而会去质疑。OK， 这大概是社会学第二个很重要看待事情的方式。然后社会学第3个很重要的精神呢，就是说，它有一个历史的终身的这样的关怀，就是延续我刚刚讲的第2点的特质，就是你要了解眼前这个现象孰以自知的时候，除了那个制度性的运作跟纠结之外，它其实还有一些历史性的因素在那地方。所以第3个特征其实就是说，社会学其实是有历史的纵观。虽然在60年代、70年代社会学忘记这一点，但是我不认为那个是社会学内在的特质。社会学内在特质是包含了这个历史的纵深啊。所以我刚刚讲就是社会学看事情是从宏观来看，它会带着另类可能这样的一个批判性的思考，然后有一个历史的纵深这样的角度。OK。那接着呢，我要讲就是说，这本书呢，茶香社会知是摆在社会学里面的
社区研究这个传统哈。各位知道社区大概，你如果是农村长大的话，你就一讲社区，你大概知道哈，就是说，一定有一个公庙，那公庙附近有民宅，民宅外面可能有稻田，然后他们有岁时祭仪，然后连接大家的力量基本上是宗族的力量，那个是我们想象的社区哈，农村社区。但是呢，就是随着整个工业化的结果，我们开始形成的就是都市的社区，或者说工厂附近的聚居地。所以简单的讲，就是说社区它有很多类型。那各位对社区的想象呢，大概就是一般都会停留在社区它是一个比较正面的，或者说它是一个比较浪漫，就是人面对面互动，然后彼此有凝聚力，然后呢。讲什么人都知道哦，以生命党也好，以生命党也好，大家想象都是这个东西，但是它只是社区的原型，社区一直在变化当中。就是传统我们认为社区有清楚的边界，内部有这个紧密的连结的人际关系，然后呢，社区里面有一个谋生的经济活动在那个地方，是我们最原始的想法。但是这三者东西，随着时代变迁都逐渐在模糊当中那么就是这本书基本上是摆在社区研究这个传统来做研究的。所以这本书的第1章就在讲那个台湾汉人社区研究各位如果是在台湾任何一个社区做研究，那一章的回顾对大家肯定有些帮助就是说那一章大概指出来主要大概是几点第一点就是说。过去我们对台湾社区的研究做的最多的，第一个是农村 ，OK， 第二个是渔村，农村当然就是最早是外国人来，美国人来我们做的，像彰化、五盐那一带的小农村这本书大概你们如果有看过的话，大概会知道。然后第二个是渔村那渔村我们看到最出名的是中原民族所王松兴先生做的是龟山岛现在已经被封起来了。那个是讲一个跟农民不一样渔民的生活，然后比较少做的是山村。那我在开始做研究的时候，就是我看过是很少做山村的研究。那毗邻基本上是个山村。那第4个社区类型是我们现在讲的都市社区，这是一个最少做的大概除了就是我们台大的城乡所，他们带着规划专业会进入到各个都市的社区之外，社会学比较少碰这一块。所以目前我们看到的大概就是有这个4种类型的社区研究。我这本书主要是属于比较山区的研究那各位知道就是农村、渔村、山村，或者说跟现在都市社区，它的维生基础，它里面的人际互动都不一样，都不同类型不一样。OK， 好。那接着呢，我就要开始介绍这本书这本书虽然是在那个社区研究这个传统底下来发布的，但是事实上，它的整个研究脉络是为了理解台湾的资本主义陈如刚刚那个金老师所介绍的，就是我从博士论文以来一直在做的是台湾的资本主义主要是做工业部门，那我在进入坪林之前我在工业部门做的一个研究是说，主要就是台湾的劳动者他有一个我叫纯劳动的那个意识，就是有做有钱，没做没钱这样的一个概念。各位听起来觉得这好像稀松平常，但是它在资本主义的那个演变里面，这是非常特殊的，就是说我们怎么会把自己的劳动力看得跟一般的商品一样？它应该是不一样，可是我们要看得很像。你今天有一件衣服你不卖，你卖在那，你摆在net里面，它继续明天还可以继续卖可是你今天要是没有人请你去工作的话，你今天劳动力就没了。OK， 所以它有基本的差异。可是，在实际表现的时候，变成说台湾的劳动者基本上认为这没有什么差别，有做有钱，没做没钱，从不去质疑。那我就开始很好奇，说怎么会这个样子？那你如果继续在工业部门做的话，大约可以发现当然这个样子。但是我一直认为，就是说，
那个资本主义的运作，它一定有一些在地的条件，就是它有一些文化上的东西，啊，跟它互动，跟它连结。所以呢，我在问说，像纯劳动这样的想法，它有没有它一些历史和文化上的起源？那你如果要了解的话，你也可能要找一个地方，它有一些历史的纵深，你可以追溯它的历史起源。OK， 可是，在1999年那阵子，各位知道，就是，台湾大部分的农村其实它已经没有自给自足的经济活动，就人口外移，所以能靠务农为生的聚落其实不多。OK， 所以后来我找了一下啊，我后来去宜兰找了一阵子，然后最后呢找了山林水秀的那个平林啊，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说它的经济活动基础还在，就是说它种茶大概从清末以来到今天都还在，而且还蛮活跃。所以我就选定了这个地方，然后开始去做田野啊。那我是带着这样的问题进去的，就是说，在资本主义里面最核心的一个范畴是工资，就是说你要贩卖劳动力，就是人家付你工钱啊，付你薪水啊。那最重要的就是说，是劳动者怎么理解工资这个范畴。OK， 所以我进入平林之后呢，要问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在地人是怎么来理解这个工资 ？OK， 那他们为什么会这样理解工资 ？OK， 但是呢，各位知道，在平林，你如果在平林做过的话，它基本上是我们所谓的属于家户生产，就是说你看不到啊，像日据时代啊，日据时代在关西，在这个新竹一带，他们曾经盖非常大的红茶工厂，然后是大资本进来，然后聘用工人进去当务工，然后来生产红茶。这种务工式的资本主义的茶厂，在平林并没有出现。我好像听过，但是我在1999年去的时候，他们基本上是没有所谓的茶工厂，他们只有家户生产，就是每一家每一户都在生产茶，他们不聘工人，主要是家庭内部的劳动力来生产。OK， 所以它基本上是属于我们讲的家户生产模式的这样的一个聚落。那现在谜题会变成这样，就是说，如果它是一个家户生产模式的话，那它如何理解工资？因为在家户生产里面是没有工资这个东西的。OK， 那我想各位一定比我熟悉，说虽然他们不是请人来制茶，但是他们当中还是会出现工资的范畴。举例而言，比如说他们在采茶的时候会请茶工，下北岗哦，请茶工采茶完，他们茶工就回去哦，这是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我们里面有些茶农会出去打工，他出去打工就是做临时工。那像茶工或者说出去打工这样的东西，基本上就接触到工资范畴。OK， 所以它会变成一个很有趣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就它基本上是一个家户生产，但是呢，它又带入了工资范畴，这非常特别。各位知道，家户生产它有一个基本的逻辑这是一个俄国的一个学者叫千阳他所发现的，就是说，在家户它主要是像那个农户他们生产并不是为了追求最大的利润，他们生产的目的是要让全家温饱。这个逻辑很不一样，一个是追求最大的利润，一个是指全家的温饱。那你追求最大利润的时候，你一定会不断的压低工资，压低各项成本。但是呢，你如果只是追求全家的温饱的时候，你有块地，你会不计成本的生产出足以养家活口、足以温饱的粮食。换句话说，它会有一种叫自我剥削的逻辑。这个逻辑跟资本主义逻辑不一样。OK， 好，那我讲这个是要对于这个平林的基本的经济活动定性，就是说，它既不是那种家户生产那个自我剥削的逻辑，可是它也不是资本主义里面聘请工人，
来要他努力工作，提高生产力，然后扩大利润，都不是。它的基调是一个以家族生产为主，但是呢，它经验的公司范畴。OK， 这是它基本的定性。所以就是在这本书的第1章里面，我其实是在谈这个东西，在他们怎么理解公司。OK， 然后接着各位知道，就是在所有的汉人社区里面，你进入汉人社区，第一件你要做的事情，是要了解他的宗族组织，就是他亲属的关系的运作。OK， 所以我在第3章里面基本上是处理他们的亲属关系。那里面，因为我有一个就是我刚刚讲的社会学一个基本的关怀，就是说有一个整体的运作逻辑在这个社区里面出现。那整体的逻辑就是各位如果看过这本书的话，简单的讲就是他们是一个相当强调对等交换。对等交换就是说，你给我什么我就给你什么，那种对等交换的运作逻辑在那里。然后另外一个是他非常的务实，务实的意思就是说，他们不会祈求神明来帮助他，但是他们会在拜完之后要靠自己的力量。OK， 就是有这两个逻辑。所以在谈论亲属那一章的时候呢，我基本上那两个逻辑也是后来发现的。那发现之后再去看看亲属的运作，让我越了解了一些亲属在当地的一些特征啊。各位知道，就是说，我们常常叫拟制亲属，意思是说，像招赘，你们知道吗？招赘的运作哈，就是说，不是女的嫁到男的这边来，是男的嫁到女的那边去。OK， 那为什么在我们这个以男系为主的地区会出现这种状况？你想想看，基本上是女的嫁过来，那你现在男的要嫁过去的时候，他为什么要嫁过去？这背后涉及的就是像财产的分配的问题，就是他可能因为遭罪而获得财产，类似这样的逻辑。所以在那边我主要是要讲，就是说他们在这里有一个那个对等交换，即便我们想象说亲属基本上是一个情感伦理的连带，但是底层你还是看得到那种对等交换的然后接着呢，我谈论那个政治政治这一章那政治这一章其实主要就是说，也在讲，就是说，他们的整个社会图像是经济、亲属、宗教在一块，经济、政治、亲属在一块，宗教在另外一块。但是在政治这一块，就是我刚刚讲说，在所有社区里的类型里面。山村基本上是一个比较保守的一个社区，所以我进去的时候有一些互动的东西，让我感觉到这个社区是被白色恐怖笼罩住。都知道白色恐怖嘛？有些很年轻的还不知道。我再问一下，你们在座有几个同学读过这本书？有看过这本书？都看过吗？那我随便就还记得那个我跟那个老农的对话吗？那个老农问我说：“你按四界门阮嘛唔知影你是灵还是好。”有没有想过那一段？就是说做田野嘛你一定会到处问嘛，到处问，那有个茶农他就问我说：“你这样是到处去看，到处去问，我们不知道你是熊还是虎，熊跟虎在山区是非常危险的动物。” OK， 就反映出来，在这个社区里面，特别我1999年、20年去，我碰到都是多数是一些老人，所以他们是经历过白色恐怖，所以那个白色恐怖基本上是一个那个主要的氛围，但是他们政治生活里面，除了白色恐怖之外，还有我刚刚讲的就是说，他们对政府的管理基本上是服从的。对于派系的运作，他们政治生活里面有派系运作，派系的运作也十分的激烈。我不知道今天是不是还是这个样子。那换句话说，我讲的太晚报，主要白色恐怖嘛，就是说会打小报告，这3个东西构成他们的政治生活。那最后到了那个宗教生活就是
论理我们想象的宗教，它应该是超越世俗的一个生活，但是在他们的逻辑里面，那个他们跟神明之间也是一个对等交换。讲白话来讲，就是说五百五包比，这个逻辑基本上反映的是我们讲的就是那个对等交换的东西。那表面上他们好像在祈求神明，可是他们基本的逻辑是说，祈求完神明之后，底下要看你，不是看神明。所以我整个就是这几章的处理，主要是要讲，就是说，在这四个我们主要的社会生活领域里面，经济、亲属、政治跟宗教这4个领域里面，都看得到，就是说，其实有一些底层的社会运作逻辑在那个地方。那借这个方式来回答，就是说，那个资本主义的公司范畴进去之后，怎么跟在地的逻辑发生连接？那我在讲这个东西的时候，我用了一个就是我讲叫在地理解范畴。我在这本书里面讲的就是像各位在台湾的农村社会常听到的头家头家头家这个概念十分的复杂它最原始的讲法是在我们在祭祀的时候，祭祀的活动的时候，必须要寡龟就是把龟先把出头家，然后接着把出母主。基本上它原始的用意，是那个就是祭祀活动当中的角头 ，OK。但是后来呢，那个我没有历史考察，不能讲后来。但是它还有另外一个意义，就是说有时候先生太太称先生也叫头家 ，OK。然后最常见的意义就是说佃农称呼地主也叫头家，然后到了今天，我们受雇者称雇主也叫头家，那或者说到政治场域里面，我们也会讲，就是说我们人民是总统的头家 ，OK。换句话说，头家这个概念呢，是一个在地范畴，但是它指涉了很多的层面，指涉了非常多。这是第一个我要讲的然后第二个我要讲的就是像分这个观念，就是我们常讲，就是说，房分，就是在汉人社会里面，就是共主的几房兄弟，他们叫做1房、2房、3房、4房，每一房有它的房分。他们在分遗产的时候，基本上是透过这个房分这个方式来分的那但是呢，在台湾汉人社会里面，这个分还有一个比较是属于哲学或命运上面的意义指的是说命中注定要认本分的那个意思。OK， 所以我在这本书里面就是用了几个例子，用了这几个像在地理解范畴、头家、分、报这样的观念来说明说那个工资跟跟既有的社会运作逻辑怎么发生连续 ？OK， 这可能有点艰涩不过大体上这本书主要做的是这个东西。好，比较理论性的东西我不谈，那我要谈说这本书出版之后，它有带来什么样的影响然后我特别还是聚焦在茶它第一个影响是有没有看过一本在林边做的一个田野杨洪任的《社区如何动起来》我推荐各位去看基本上那本书是在大约也是在2000年左右，在2000年左右下去做的田野他要回答一个问题，就是说台湾的社运在1980年代、90年代是好像式微了，那他力量跑去哪里？他给我一个答案是说，他没有式微，他跑到社区去，然后到了社区之后，让社区动起来，然后他要去问说这个社区怎么动起来？那基本上他的回答的策略跟茶香社会制回答的策略蛮类似的，就是说是外面的力量跟内部的力量互动的结果。外面力量就是包含了，比如说像民进党的民主促进会或者文史工作者 ，OK， 那内部的力量呢，就是像传统他们有老人自动扫街这样的组织，这个内与外的连结，使得
那整个社区动起来，让他们发展出来，就是要大家为公，不要为私这样的一个社区营造的活动。OK， 这是2004年的台大社会组的博士论文，后来出版啊。另外，2007年的时候，台大城乡所有一本那个博士论文啊，是那个郑文良写的啊，他研究的对象是南投的清水沟，你们知道这个地方，就是在921大地震之后啊，有一群工作者，他们到南投清水沟，大概在鹿谷那一带，他们想下去帮忙然后这群工作者我想跟各位今天的 project 关系非常大，他们是下去想去救灾想去救灾。而且他们想要找出一个可以永续发展的方式。各位知道鹿谷生产的是冻顶乌龙，是乌龙茶，跟各位在平林看到的包种是不太一样的。这是台湾两个不一样的茶系，包种比较清香，乌龙的韵味比较圆润那鹿谷是台湾冻顶茶的非常重要的生产基地。然后这群工作人员下去的时候，他们就在想说，如何让这个地方能恢复，然后呢可以永续发展。然后他们下去考察之后，发现这个地方主要生产茶。那茶你生产最重要是要有销路，所以这群工作者下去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帮他们找销路。他们做的第一件事情是透过网络帮他们行销，那非常成功。就是刚好在921震灾之后，然后他们做的茶本来那个品质就不错，那加上就是说921震灾之后，大家说钱都捐了，更买茶就能帮助的也非常好，所以第一波这种透过网络去卖茶的非常的成功。但是成功也带来了一些分裂就是成功之后呢，就是在地的茶农跟这些工作者就开始发生起义，发生分裂。那最后这些工作者出来，他们就创了一个叫做问茶馆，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就是我忘记讲，就是他们进去把它行销，帮他行销很成功的时候呢，他们做了一件事情，这件事情是我们今天所理解的社会创新，就是他们把收益的一部分，他们不分配，做什么事情呢？他们开办了老人食堂，就是用卖茶的盈余来开办一个老人食堂，让社区的老人免费来这里用餐。OK， 这是他们在第一阶段做的事情。那后来发生分裂在地茶农跟当地工作者发生分裂。那这个工作者他们后来就自创一个叫做问茶馆，开始自创品牌，然后透过合作社的方式开始生产茶，然后进入行销。OK， 那郑文良这本论文主要在就是把这样的发展，就是你第一阶段就是有一个利润，就是你不分配，就是用来提供当做社会公益，开办老人食堂。OK， 到了第二步，他甚至就是把他继续行销，但是茶农在里面呢，基本上是就是工作人员不知心。如果前面是一个运销合作社的话，后面比较是一个生产合作社的性质。郑文良这一部分交代不清楚，所以我不太了解，我想应该是这个样子今天还在 run， 所以你们如果上网查一下，还看到问茶馆。那它的作用就是说，收入的一部分，这个又更进一步了收入的一部分继续去开办老人食堂，但是呢，那个其他的盈余呢，是回到这个问茶馆，不归私人。OK， 这个跟我们现在在想的那个社会企业有点接近，就是现在不是在讨论吗？社会企业要怎么定义它？他说很简单，就是你的利润最多只有30%回到市场，你其他70%必须要回到公司，回到公益才叫社会企业。所以这个问茶馆基本上他们在然后实际时间我忘了，他们好像也在逐渐在走这样的方式，就是利润一部分是用来做老人食堂，其他的就是回归到这个整个问茶馆这样的一个事业体系。
继续经营。好，所以呢，我举这2个例子，那郑文良看到了，就是说他问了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在第一阶段，就是茶农会跟工作者发生分歧？工作者就是他们把英语用来做半岛人食堂，那但是茶农觉得说，哇，现在销路好，他们要自己来。所以他回答第一个要问的问题说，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歧义 ？OK， 然后他的答案呢，比较接近，就是我在茶香社会志里面讲，就是说他们对于公的观念，对这个公的观念其实是不一致的。OK， 我想我就先简单的讲到这里嘛，就是说茶香社会志它基本上其实是一个很佶屈、豪雅、难读的学术著作哈。对于就是说像各位在实际执行一些实践计划的时候，看起来很遥远啊，没什么关系。但是我要举这个后面这2本书的主要的用意，就是说可能不是这个样子。你要是带着比较开放的角度来读，像这种很佶屈聱牙的学术著作，说不定它有些帮助。像比如说姚让任他去看那个屏东林边的莲雾师傅啦等等的在地社会如何动起来，或者郑文良去看那个清水沟他们的这些外来的工作者如何推动富有公益的这样的一个重建计划，在这里面其实你就可以看得到，就是这本书的一些发现，其实有它的一些意涵在那个地方，好不好？我就先聊这里吧。今天谢谢谢国雄谢老师，好不好？